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，映月讲故事，民间故事，惊心动魄。欢迎来到今天的故事。民间故事：男子娶妻，见新娘唉声叹气，有蹊跷。情夫五更咳嗽未好。宋朝年间，溧阳县东门有一位男子，姓柳名春，20多岁，长得风流倜傥，一表人才。西门有一户土财主，叫做孙胜，只有一个女儿，名叫玉珍，快20岁了，一直没有出嫁。孙胜见柳春一表人才，就有招其未续之意，主动央媒人去柳家说亲，但柳家因为门户不对，不敢应承。经过媒人从中努力，柳家也就答应了这门亲事，但因为柳家太穷，拿不出彩礼，所以一直没有到孙家下聘。过了1年，孙胜见女儿不小了，又让媒人去柳家催婚。柳家时再拿不出来聘礼，只见媒人说孙家已经放话，只要柳春肯入赘孙家，彩礼可以不要，而且还要回赠钱物，还望早日成亲。柳家父母听后非常高兴，说道：既然如此，就请亲家选个日子。媒人回复孙胜，孙胜遂定了8月15成亲，这还是5月间说的话。但莫成想到了7月，孙胜突然一病不起，没到女儿成亲便死了。外人见孙家有钱，便纷纷请人说媒。因为孙胜在时已经许下柳春，所以家人一概拒绝。而柳家呢，始终觉得自己配不上孙家，加上见孙胜已死，怕婚事有变，一直没敢下聘。过了几个月，玉珍有个叔叔叫孙成，现侄女年纪大了，没有亲人依靠，便硬给她做主，将她嫁给了南门外的李秀才田房。这个李秀才叫李密，40多岁，家中也是一贫如洗，平时靠教书度日。婚后3天，李密问玉珍：你爹是个财主，你也非常漂亮，为什么这么大了才结婚？玉珍见李密问起此事，一边点头一边叹气，只是不说话。李密见玉珍有心里话，更是心里痒痒，哄住玉珍把事情说出来。玉珍叹口气说：这话本不该对你说，但既然相公问了，我也不好撒谎。随后玉珍便把当日定亲柳春的事情说了，而且还掉下泪来。玉珍还是年轻，这种话怎么能对自己老公说呢？让谁听后都得吃醋。幸好李密还有些修养，娶了这么个宝贝，也不敢怎么样，说道：以后就不要再提这件事了。如果真有缘分，怎么也成了；如果没有缘分，即使成了，最后也要分开。缘分这种事是由不得人的，哭也无用。玉珍自知失言，便强颜欢笑，哄住李密开心。过了几天，李密有些帮朋友过来庆贺，在酒桌上，一位朋友问：听说你老岳父是个财主，估计陪嫁也不下1000金，你这可是一朝发迹啊。李密借酒说道：是有些银子，但哪有1000金啊？再说妻子还有些隐衷，不曾出手，哪能说发迹呢？众人笑道：头婚女子能有什么隐衷？只是怨你们年貌不相当吧。李密急忙说道：可不是因为这。随后李密便把玉珍对他说的话当住朋友的面都说了出来。大家听后觉得这种事不好多言，便不再说话。这帮朋友里面有个后生叫冯兴，25、6岁，平时竟做一些不住5、6的事情。他一边听李密说，一边在心里盘算住，这正是李密的失误之处。玉珍对他说这些话，已经显得玉珍的心已经不在李密身上，现在说与众人知道，更是让人看破了，如何不引起别人动勾骗的歪念呢？这分明是李密自己引狼入室呢。
过了10多天，正好赶上端午节，冯兴估计李密教书的东家肯定会安排酒局，趁李密不在，故意到李密家去行骗。他悄悄地走进去，低声问道：“有人在吗？”玉珍在家，问道：“谁呀？”冯兴说：“我是东门住的柳春，想找李先生说话。”玉珍听说是柳春，心里咯噔一下，连忙放下手头的事，跑到门口张望。果然是个好人物，年纪不大，风度翩翩，比李密可要强100倍。说道：“请官人来家坐坐，我给你倒杯茶。”冯兴听说这话，知道李密所说之事是真，便进了门，一屁股坐下。玉珍以为他真是柳春，便说道：“你真是柳春吗？”冯兴假笑道：“柳春有什么大名头，还需要假冒？”玉珍问：“你与西门的孙家是有亲事吗？”冯兴撒谎道：“哎，别提了，当时孙老在时，承他好意，把女儿许配给我，可没想到还没到日子，孙老却没了，至今结婚不成，空留一个笑柄。”玉珍忙说：“我便是孙玉珍，你正是我爹爹得意的女婿。”说住便哭了起来，说：“冤家呀，我爹爹在的时候，你为什么不早点来提亲？”冯兴说：“家里穷啊，一时间拿不出聘礼，要是有钱下聘，这事情早就成了。”玉珍说：“都怪我的叔叔，非要给我做主，把我嫁给这个老秀才，真是耽误了我的终身大事。”冯兴故意试探道：“李先生虽然家贫，但后来必定有发达的日子，嫁给他总比嫁给我们这些庄稼汉强吧？”玉珍早已进了圈套，说道：“你这说的哪里话？夫妻就要年貌相当，情义相得。我自从爹爹许了你后，天天在家想你，哪能想到有这么多的变数？”冯兴见火后差不多了，假装落泪道：“这么说，是我把你耽误了，但是已至此，说也无用，只会平添悲伤。”说完站起身，就要告辞。玉珍见他要走，一把拉住他，说：“我每天每夜都在想你，今日才与你相见，你就忍心扔下我走了吗？”冯兴然后又坐下，把玉珍扯到身边坐下，说道：“既然娘子对我这么有心，我如今有一计，不如约个日子，带你私奔吧。”玉珍确实该死，竟然说道：“这倒是个好计策，但是我俩到哪里容身呢？必须找一个稳妥的地方。”冯兴说：“这事不用你操心，离这100里的地方，有个花家庄，我舅舅住在那里，我们可以去那里安身。”玉珍说：“事不宜迟，我1分钟也不想待在这里，择日不如撞日，不如今夜5更，你从后门来，以咳嗽为号，我们一起出城吧。”两人商量了一会儿，冯兴又占了玉珍一些便宜，便起身回家了。而玉珍还真以为他是柳春呢，赶紧收拾好金银细软，准备5更私奔。这一夜，冯兴与玉珍都没有合眼。到了3更时分，玉珍听到后门有咳嗽声，以为是柳春来了，赶紧点灯去看，只见一个人倒在门边，此人不是柳春，而是李密。李密这个时候怎么还能在后门咳嗽呢？原来李密在东家喝酒，没想到却喝醉了，跌倒在后门外，不省人事。如果李密不咳嗽，一觉在门口睡到天亮，即使冯兴来了，也不敢大摇大摆地带走玉珍。只因这声咳嗽，玉珍出门看见他，于是把李密扶进屋里睡下了。又过了1更多，玉珍又听到后门有咳嗽声，知道这就是自己等的那人了，连忙拎起包裹出来开门，果然是冯兴。两人又高兴又紧张，背上包就向城门外跑了。李密一直睡到天亮，因为酒喝得太多，就找玉珍要口茶喝，可叫了半天
都不见有人回应，吓得赶紧起来，四下去找，都没有看见玉珍的影子。再到后门查看时，只见后门大开住，地上还有一个油盏。李密猜想玉珍可能是跑了。邻居们听说李秀才的新娘跑了，也都来打听缘由。李密说：“我昨天在东家喝多了，跌倒在后门口，还是他把我扶进去的，不知道什么时候跑的。”其中一位邻居说：“李先生，你倒在门外，曾敲过门吗？”李密说：“莫敲门啊。”那人说：“既然没有敲门，他如何知道你回来？肯定是与别人有约在先，故此对门口之事特别上心，估计就是那个时候跑的。”这时众人都埋怨李密，说：“你说你这个秀才，娶了新媳妇扔在家里，自己却跑到外面去喝酒，让人冷清清的，哪能不逃跑？”李密此时已惊慌了，问道：“列位高邻，你们说我媳妇还能回来吗？”一位邻居说：“看你真是读书读傻了，她要能回来，干嘛还要跑？”李密说：“请各位给我做个见证，我趁早去告官吧。”这时有人说要去告官的，要不孙家来要人也不好办；也有人说秀才丢了妻子，哪还有脸去告官；也有人说不如写张告示，可以慢慢寻找新娘的下落。李密见众人说的都不一样，便回道：“我还是写个告示吧。”随后便把事情经过写了下来，请人帮助留心妻子的下落。正要去张贴的时候，隔壁一个老婆婆走出来说：“你不要着急，拐骗你妻子的人好像是叫柳春。昨天中午，我听一个叫柳春的人来到你家，与你妻子聊了很长时间，期间还哭哭啼啼的，估计就是那时候合计好的，但是我没有见过那人的脸，多半是被他拐走了。”李密一拍大腿说：“这就对上了，玉珍曾对我说过，他父亲早就把他许配给了柳春，至今仍对他念念不忘，一定是两人私下原有往来，偷个空儿私奔了。我先去东门探探消息，回来再做打算。”那个婆婆说：“你可千万别说是我说的，否则你妻子回来该埋怨我了。”李密打听了半天，找到了柳春的住处，只见里面走出一个后生，神态自然，果然是一表人才。李密心想，这家伙做了歹事，肯定要藏头盖脸，怎么还出来招摇，而且还是自在闲适的样子，看样子不像他呀，不如回去打听明白，再来找他也不迟。李密回来后，正好碰见那个婆婆，说了自己的想法，因为没有看见脸，婆婆也不好说话，对李密说：“你现在趁早把此事告诉孙家，省得日后费嘴。”李密听后觉得有道理，赶紧准备往孙家去。俗话说，好事不出门，坏事传千里。李密还没到孙家，叔叔孙成便知道了此事，正好撞见李密，也不多啰嗦，问道：“钱物都带走了吗？”李密说：“哼，一根草也莫留下。”孙成说：“这样的话，看来不是一时起意，应该是早已串通好了。如今不如按照婆婆所说，写张状子告官，只管柳春要人就是了。”李密说：“秀才家的妻子被人拐走，告官恐怕要被人笑话。”孙成说：“这时还要什么脸面？难道看住自己妻子被拐，就置之不理吗？还是告官吧。”李密听后，便写了状子，让孙成作证，把状子递到官府。知县受理案子，立即让人捉拿柳春归案。柳春父母不知道怎么回事，便约了左邻右舍一起去见官。知县问起此事，柳春把之前订婚的事情一一说明，但是拐骗新娘子的事情，自己一点都不清楚。知县怒道：“从前既有此事，
如今肯定也是你拐骗的。”不等柳青申辩，就把柳青当成拐子，准备打板子。柳春父母和左邻右舍见状，一起喊冤，知县只是不理。柳春父母磕头哀求道：“希望老爷宽限几日，我们去寻人。”知县一看这架势，便不好再用强，就让左邻右舍把柳春保了回去。正待要下堂的时候，一位巡捕头目恰好回来，问道：“老爷，这是什么案子？”知县说：“拐骗妇女的。”然后指住柳青说：“就是这个家伙拐了人，还嘴硬，我且给他7天时间，让他把人交出来。”巡捕头目问了一下时间，想了一会儿说：“未必是此人。那天初65更时，我从城外巡捕回来，将要进城的时候，见一个男子带住一个女人，肩上背着包裹，迎面出城去了。我当时觉得他们有些慌张，心里有些疑心，但看他们也不像坏人，所以没有拦住他们。但那男子与这个柳春的面貌相差太远。知县心想，难道是我错了？便对巡捕说：“这抓人的事，正好是你们负责，你们就辛苦一下，抓紧捉拿人犯，也免得冤枉了好人。”随后，知县便宣布今日就审到这里，5日之后再审，让柳春先回家了。巡捕回到家中，便有些后悔了，心想都怪自己多嘴，这磨几天时间，去哪找人？正在思索的时候，知县又差人过来叫他，连忙到知县后堂相见。知县说：“我有个朋友，精于占卜，刚才正好在这里替我卜了一卦，说走失的妇人不出100里，在进花的地方。有一个衙役说，离城100里的地方正好有个花家庄，难道他俩躲在那里了？”知县说：“那就有劳巡捕跑一趟，如果抓个正主，这案子也就结了。”巡捕领命，带上几名衙役，便招花家庄去了。快进庄的时候，有人献了巡捕，问道：“不知官人要找什么人？”巡捕说：“要捉一个拐子，一个外地来的男子，还带住一个女人。”那人说：“难道是找花家庄的外甥冯大郎吗？他初6的时候带了一个女子回来，差不多年纪，现在正在庄上。”到了庄上，人们见巡捕头目亲自来抓人，不知道犯的是什么大罪，也不敢包庇，就连忙把冯兴和玉珍交了出来。巡捕带上2人，就返回衙门交差。第2天，知县升堂，带上一干人犯。知县问李密：“这个女子是你的妻子吗？”李密答道：“正是生源的妻子。”既然找到了我的妻子，那拐人的拐子也抓来了吗？知县说：“那是自然。”知县让人把冯兴带上大堂，李密一看，大骂道：“原来是你这个畜生，枉我把你当作朋友，你却奸骗我的妻子。”冯兴自知理亏，也不敢作声。李密说：“这冯兴是我的朋友，婚后曾请他到家里喝酒，席间说起妻子的事情，没想到这个衣冠禽兽竟然来钻我的空子。”知县问冯兴：“你且说说，你与人家妻子未曾见过一面，是怎么把她心甘情愿拐走的？如果不说实话，大刑伺候。”冯兴怕挨打，说道：“小人听李密酒后说了此事，便假冒柳春，前去与玉珍相会。而玉珍早就亦属柳春，加上曾未谋面，就把小人当成柳春。2人相约晚间从后门私奔。”话还没说完，柳春就要上去打他，骂道：“你托我的名义拐别人的妻子，自己跑去快活，反倒让我在这里受罪。”随后知县又问了玉珍，与冯兴所说完全一样，但他此时才明白自己是被人奸骗了，恨不得找个地缝钻进去，
真是太丢人了。知县转而问李密：玉珍与柳春原本就有婚约，难道你是强娶的她吗？李密说：我家穷得叮当响，没钱没势的，如何敢强娶？是他叔叔孙成做主，情愿把她给我填房的。如今不要说是妻子了，玉珍一心想找柳春，如果我留她在家，料也不会与我一心，不如老爷做主，将玉珍还给柳春吧。知县笑道：你虽然这样说，恐怕是心口不一吧。李密说：生源虽是个穷秀才，但还是有些气节的，一言既出，驷马难追。况且妻子已经失身于人，于理也难再与我过日子。知县说：说的也是，但人若归柳春，聘礼自然要还你，就让柳春还你吧，然后让他把玉珍领回去成亲。李密说：生源娶玉珍的时候，并没出过任何聘礼，如今若是要了柳家的银子，倒成了我以妻谋利了。日后朋友们知道，肯定会说生源穷急眼卖妻子，反倒成了生源的不是了。只求老爷当堂让柳春把玉珍领回家，对我还有些脸面。知县说：你有这样的觉悟，非常难的，看来是个有志节的人。但冯兴奸骗良妇，绝不轻饶。随后知县宣判，冯兴杖责50，即日发配岭南。柳春领回玉珍，配为夫妇。随后散了堂，一干人等都各回各家。过了几天，李密又去找知县，说道：当初冯兴拐骗玉珍，所带财物甚多，虽然是潜逃，但并非是赃物，建议把财物追回归还玉珍。随后知县派人去了花家庄，把钱物追回来还给玉珍，但财物也用得差不多了。知县看中李密人品，吩咐书吏让官媒替他寻了一门好亲事，又让李密办了基建公事，让他赚了近100两银子。李密一下子就体面了。后来柳春去拜谢知县，知县说：这件事不用谢我，要谢就谢巡捕头目吧。柳春转而去谢巡捕头目，巡捕说：这件事情若不是当日我亲眼所见，可真是把你冤枉了。不过你回去之后，要好好谢谢李秀才，世人哪有轻易把妻子送人的。说那冯兴虽说连累你受了刑罚，但是没有他把玉珍拐出来，你们如何能在一起？这也是罪之魁，公之首。至于我，就当我给你们做了一场媒吧。当然，这喜酒还是要吃的。柳春高兴，便送了巡捕一些银子，巡捕欣然收下，这也是理之当然，受之非过。此后，柳春与玉珍恩爱，生了几个儿女，得以善终。这个玉珍真不知道该怎么说她好，守节不坚，轻信人言，不仅失了身，而且出了丑。虽说是不负前缘，但也不是个纯情淑女，而且还有个嫁个穷酸，误我终身之说。照这样说来，如果李秀才年少有钱，他肯定就不会想住柳春了。这人咋样？你们自己品吧。最需要夸赞的还要是李秀才，虽说丢了妻子，有些窝囊，但也是因自己酒后失言而起。他后来不收陶妻，不要聘礼，可见也是个深明大义、有节有气的男子，所以后来才得到知县的赏识和帮衬，这也是善有善报。可恨的是冯兴奸骗朋友之妻，可谓是衣冠禽兽。但苍蝇不叮无缝的蛋，如果玉珍守身如一，如果李密不轻易透露此事，怎么会给冯兴可乘之机呢？当然，这里还是要提醒世人，交友需谨慎。俗话说，话到嘴边留3分，不可全抛一片心。李秀才这次的教训可是太深刻了。总之，举头三尺有神明，无论我们做什么事情，都要对得起自己的良心，绝不能践踏法律，
否则等待自己的，要么是人财两空，要么是法律制裁。此故事为民间故事改编，只想借此惩恶扬善，宣扬正能量，与封建思想无关，切勿对号入座。大家以后看完这故事，我希望可能给您带来收获。谢谢您已经看，下期您视频见，再见。